现在是上午的9:30，室内阳台的温度是33度，多肉的整体状态呢，也不能说一言难尽，只能说是苟且的活着吧。上次我买了几颗糖心儿，有朋友留言想知道他们应该配多大的盆子才合适，今天呢一起来挑一下。另外呢说一下，这些肉肉呢我近期是不打算上盆了，根都已经修好了，让它空气发根就可以。这是之前那颗30多块钱的 X7， 最近的温度实在是太热啊，都有点反绿了。然后盆子呢，我一般是喜欢选择灌幅和盆口差不多大的。这个盆子的大小我觉得是刚好合适的，你们可能会觉得稍微有一点小吧，到时候呢它底层会消耗一圈叶片，然后我也不想把它养得再大了。像这种糖心比较明显的多肉呢，尽量还是要给它配一个小一点的盆子，因为养分多啊，或者是盆子太大了，它这个糖心的状态不容易出来。这个小狼盆我留了很久了，终于选到一颗和它相匹配的多肉。盆子呢真的是不用选太大，小盆子它是很好上状态的。最近气温太热啊，糖心类的明显反绿比较严重，夏天的快乐太少了啊，糖心的快乐也要消失了。看一下这个盆子的大小，稍微还是有一点大的，这个小绿盆的大小还差不多，刚好把它卡住。反正我一向是习惯用小盆来养哈，如果实在觉得太小，就选比它大一个边就可以了。这是最后一颗，看我给它选了这个盆子。其实这个盆子我是特别喜欢的，但它是一个收口盆，所以一直我都没有用它。它还是比较适合种一个带杆子的，因为带杆子的它比较高，透气性会好一点。像这种莲花座呢，直接把它盖上了，那浇水以后呢，它那个水就不是很爱挥发出去。反正呢，配什么盆子看自己的心情，多注意一下养护问题吧。这些呢，近期我就不上盆了，等它们发根出来之后，我再录一期上盆的视频。另外呢，嘱咐大家一下，如果夏天买回来的多肉你已经上盆了，即便它发根以后，浇水也是扎根速度非常的缓慢，所以千万不要在刚有扎根迹象的时候去浇大水哦，会泡烂的。